跟你说很屌啦。你看这个动作好猥亵，你看这动作。哪一个？这三个超猥亵的，这个干嘛？再靠近点就好像在妈的捅屁眼呢，挖菊花，你不觉得吗？哎，这好屌哦！看不出来柳下义他有这种功力耶，做这种拉线的。我跟你说超屌的啊！你看上面都机器耶。这个兔子、老鼠，它还拉自己的裙子拉起来。